大家好，我是老罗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木工吸尘和集尘的话题。大多数在北美的朋友们做木工的时候呢，会选择在自家的车库里。西雅图这边这几年房子和房子之间的距离呢是越来越近，所以我在做木工的时候呢，一般习惯把这个车库门关上，这样也就形成了我的木工坊呢，在一个封闭式的空间里。在这个封闭式的空间，对木屑的收集就是一个值得考虑的问题了。大家一般熟悉的木屑呢，它是这个样子的，它的体积比较大，然后重量也比较沉，所以因为它的体积和重量呢，当它被锯下来的时候，它很容易就会落到这个地面上呀或者台面上。另外一种木屑呢，大家比较不太熟悉，是因为它不容易被看到，是这个样子的。这种木屑呢非常的细小，而且非常的轻，所以它很容易就在空中漂浮，而且漂浮很久。这种小木屑如果长时间吸到我们的肺里的话，它对我们的肺呢是有一定损害的。然后大家看一下它有多细小，非常容易在空中漂浮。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。好了，刚才聊完木屑，我们现在来聊一聊吸尘器和集尘器有什么不一样。我们先来聊一下吸尘器为什么能吸尘。吸尘器这里边有一个马达，然后经过马达的高速旋转，它会把很大体积的空气从这个出气口排出去。先要声明一下，我物理学的不是很好，但是我了解的是，在一般的情况下，这个体积和压力是处于一个平衡的状态。当体积变大的时候，压力就会变小；反之，如果压力变大的话呢，体积就会变小。当吸尘器利用这个马达吸入很大一部分空气的时候，在这里边空气的体积是很大的，这个大体积也就导致了里边压力会变小。正因为吸尘器里边的压力变小，而外界我们所居住的地球一个大气压的压力没有变化的时候，吸尘器外边和里边的压力差会形成一个从外往里吸的这么一个效果。所以说吸尘器能把外边的东西吸到里边去呢，是因为吸尘器制造了一个小的压力差在这里边，而地球一个大气压的压力把外边的东西往里推。每个吸尘器呢还会有一个过滤器，为什么要有这个过滤器呢？是因为你把外边的东西吸到里边去的时候，如果没有这个过滤器，那你吸进来的东西还会从这个出气口直接排出去。所以有时候很多人会说，哎呀，我这个吸尘器怎么吸力变小了？是不是这个吸尘器坏了？不是吸尘器坏了，而是你这个过滤器被尘土堵上了。所以说，一个新买的吸尘器，当你在使用它一次之后，细小的灰尘也会接触在过滤器上，这时候的吸尘器它的吸力已经不比出厂的时候了。所以吸尘器这个东西，假设你不清理它的过滤器，你用的次数越多，它的吸力就会变得越小。所以我们有什么办法能让吸尘器的吸力不那么容易变小呢？实际上很简单，我们不让尘土进入吸尘器的桶里边，这个尘土接触不到过滤器，这个吸尘器的吸力不就不那么容易变小了吗？怎么样才能达到既吸尘保持吸力，而又不让尘土进到这个桶里边呢？这就需要另外一个东西，叫做 dust separator。这个东西中文叫什么我还真不知道。有了这个东西以后呢，绝大部分的尘土啊或者木屑会直接落到这个桶里边，而不是说进入吸尘器自己的桶。因为绝大部分的木屑和土呢，现在都不在这个桶里边了，所以我们的吸力也不会那么容易的变小了。好了，讲完吸尘器，我们再讲一讲集尘器。在工作原理上来说呢，集尘器的工作原理要比吸尘器简单得多。集尘器呢，实际上就是一个高速旋转的马达，马达上有一个扇叶，这个扇叶呢会促进空气的流动。这个空气流动走向呢是从入口经过这个扇叶，从这里再排出去。集尘器呢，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为一个电扇。电扇的作用是什么呢？就是把这边的空气运到这边来。集尘器呢是通过它的那么一个管子，把这边带有尘土和木屑的空气运到这边来，经过这个过滤器，把所有的尘土和木屑过滤到一个袋子里边，从而形成一个集尘效果。所以说，集尘器和吸尘器两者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吸尘器之所以可以吸尘，是因为它制造了一个比地球压力小的压力差，而导致了地球的压力把尘土和木屑推入这个吸尘器的桶里边。集尘器利用的是空气的流动，而把木屑呀和尘土和细尘带入这个袋子里边。提到空气流动呢，这里就要涉及到一个计量单位了，叫做 CFM。Cubic feet per minute。CFM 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每分钟可以流动多少立方英寸的空气。一个立方英寸有多大呢？大概是这么大，可以跟我脑袋比一下。
这个盒子呢是0.9立方英寸。如果我们用 CFM 做计量单位来比较吸尘器和集尘器的话呢，吸尘器我见过市面上最高 CFM 的吸尘器是160 CFM， 而集尘器很容易、很简单的一个集尘器就能达到1000以上的 CFM。那我们到底是需要集尘器还是吸尘器呢？实际上，在不同的情况里边，两者皆有过人之处。如果你的目的是为了给一个正在运转的工具集尘的话，那一定要用集尘器，因为1000以上 CFM 的空气流动加上4个英寸的管道，集尘实在是太给力了。如果你的目的是为了清洁工具或者保持地面干净的话呢，我建议是用吸尘器。吸尘器虽说它的 CFM 不高，但是它更适用于已经落在表面上的尘土。好了，聊完吸尘器和集尘器以后呢，我们再聊一聊另外一个集尘的好帮手——空气净化器。如果要搜集在空中漂浮的细小颗粒的话，最好的办法还是用一个空气净化器。那我刚才用这个吸尘器把粘在过滤器上面这些细尘吸走了一部分，大家看，原来这个颜色应该是蓝色的。所有的这些跟土一样的东西，实际上以前都漂浮在空中。这些细尘如果吸到肺里边，对健康是很有问题的。这个空气净化器呢，实际上很简单，它和集尘器的工作原理是一样的。它有一个带扇叶的马达，这个马达在运转的时候呢，就把这边的空气挪到这边去，在这个空气流动的过程中呢，把空气当中的细尘颗粒阻挡在这儿，这样出来的空气就是干净的。我如果没记错的话呢，这一款的空气流动单位是1100 CFM 左右。1100 CFM 什么概念呢？就是它能在1个小时之内给1000平方尺的房间换气7次。1000平方尺有什么概念呢？我们常见的停2辆车的车库是500平方尺左右，所以这个东西在对于过滤1个车库的空气还是很给力的。在木工里呢，我们经常听到的一句话就是安全第一。安全第一呢，不仅仅是指那些你看得见的危险，比如说你的手被打到或者伤到，安全第一也指那些你看不见的危险。在空气中漂浮的那些细尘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。这些细尘漂浮在空气中，如果长时间吸到你的肺里，对你的健康会是大打折扣的。所以在木屑和细尘方面呢，我们可以利用吸尘器和集尘器来很好的控制它们。安装在天花板上的空气净化器呢，也是一个很好的工具。还有一个经济实惠的方法呢，就是在你干活的时候呢，戴上这个防毒面具。好了，关于收集木屑和细尘的话题呢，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。如果你喜欢木工呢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和给我留言。我是老罗 ，See you next time。